排队名店哦，是不是？我跟你讲，这间也是很强。看到这个店面整个这么新，对啊。它其实是去年十二月底的时候才搬过来这里。海鲜粥，海鲜粥。之前开了七年海鲜粥，都已经排爆。上个礼拜我们的工作人员有来吃，他排了两个小时。哇，两个小时哦。他快要因为这样跟他分手。两个小时哦。对，他说一吃到就觉得哦，很好很好，太值得，值得，是不是？所以值得排两个小时吗？周末这边都是排爆的，现在平日陆续都是有人进。哦，我们是不是来到对的时间？哎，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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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饿好饿。为什么那么多人来排队？是因为你们海鲜粥的分量很大吗？分量大，然后又新鲜，因为我们是产地直送，在台南只要做吃的，竞争都很激烈。哦，是，那你们怎么有办法杀出一条？变成排队名店，拿出我的良心来的。从开幕第一天就来了，真是老顾客哦。对，我们这边是老顾，一个月来两次，就是大概我们老顾。但他们都要排队，对不对？对。在平假日的时候，美食是值得等待的。哎呀，很学会的，很会讲。很会讲。咸酥集团叫到哦，看起来好厉害，而且你看从它的内容物来看一下，就知道它的厉害。好，今天有这个扇贝、板栗贝、板栗贝、板栗贝哦，小卷、小卷，然后基本的蚵仔，那这一块是什么？这个是鱼下巴，鱼下巴，而且是鲈鱼的下巴。这个料，来来来，丰田，多到不可思议了。先喝个汤，想说也太强了吧，它里面的料就已经很屌了。啊，舒服的是。哦天，它的味道整个都是很纯粹的，就是把海鲜熬出来的那个鲜味、甜味，喝下去的时候感觉到那个滋味有没有？整个渗进我的每个细胞里面，对，它会从这里漏出来，对对对，会喷水啦。那汤基本上是一种清澈的，对。哇，它光是汤就太厉害，它的汤很像十倍的鱼骨加十倍的那种蛤蜊鲜，然后它刚刚讲说有用洋葱去熬，它很像洋葱是穿插在里面的桥梁的感觉，好像把所有的那个海鲜鲜味全部锁在里面，你看这个海鲜精华液的那种感觉，对，还有那种几倍几倍的，你吃了每一个海鲜进嘴巴，然后配成它的汤，都会让那一口汤变成不同的味道，就是每一口吃起来不一样。要吃一看鱼下巴，好，我很想吃鱼下巴，先来吃个原味。好，好吃哎。它的粉有做一个腌制去调味的工作，所以它那个香味就有点变得更浓香。你可以从它表皮看到炸的非常非常微酥，对。但是它的鱼肉又非常非常嫩，然后稍微泡了汤汁之后，你也不会觉得它鱼肉变软烂。你知道我这个感觉就是，每吃一口，它本来说排队十五分钟，可以三十分钟好像也可以，现在已经到一个小时，完全可以。对，来来来，今天是有这个隐藏版，对，我爱你打泡猪。会不会破坏啊？我不知道哎。会不会本来是值得一排两小时，然后开始还好，超级搭，而且变成完全没吃过的味道。打包猪的肉超级好吃哎，它腌制的方式虽然说打包猪，但是应该是他们自己调的。那原本是纯粹的那种清甜的味道，再多了一个咸味，还有那个猪油的那个香。海鲜粥跟打包猪又不同的东西加在一起，变成一个新的东西。新的东西。不同风格，可是又无违和。它很像泰式辣炒海鲜的那个调味的感觉，带了一点微微的辣味，然后有点香茅的香气，一点那种九层塔的香气，很适合你吃这个海鲜粥吃一半的时候加进去，它会变成另外一个而有不同层次的感觉。接下来它的炸物，他刚刚老板娘有说这个被耽误的炸物店。蚵仔，最喜欢的蚵仔。刚刚海鲜粥里面的蚵仔都很好吃，炸的。它的蚵仔真的好大个，台南蚵仔真的很大。一百分，超级好吃。通常都是走那种哦，会不会爆浆啊什么的？里面的饱满的那个馅都是变成有点熟，然后变成奶油一样，超级绵密的里面。来，然后吃鱼柳。鱼柳一定要沾
那个酱，它是整条的鱼肉哦。它很因为它太新鲜的关系，所以它的那个肉没有像一开始吃木鱼的然后特有的那个香味，去炸过之后它那个粉嫩的很香开始慢慢跑出来，它还是有微微带有点奶香的感觉，真的蛮好吃，推荐要吃。好吃，那辣非常好吃，有辣椒皮的香味，然后微微的那个印西亚的那一种甜味跟菜脯甜，就是是这两种甜，然后它用酱油把它融合在一起，它的粉可能都稍微有调过味，所以你在咬下去的时候一开始吃到是粉浆的香气，在慢慢咀嚼过程中是木鱼的鱼油在跑出来，好香，我会排，这个好好吃啊。我们这一间好吃的海鲜粥，愿意排队排多久？我来愿意等一个小时。哇，其实算很久哎，很久的。我觉得它那个汤头很鲜，然后它那个鲜味有惊艳到我，跟它的炸物也好好吃，就是你会觉得啊，你这样吃还可以外带，这样等一个小时划算。那我等45分钟。45分钟已经很久了，已经紧绷了，我客气了。因为自从我走红之后，我也很少在等待。这里有40分钟是在看老板刷脸的，老板有没有看到我？10分钟过去没有发现他回家换个。我可以等30分钟。我们都偏懒的，对不对？对，我也是没办法排队的人。对来说，30分钟已经很厉害了。对，而且230块，其实真的很好吃哎。对 ，CP 值很高，来越味道很好吃。我跟你说哦，这个时间呢是一个很重要的事情。对，因为男人最怕6点半，那做生意最怕2点半，你懂吗？什么意思？因为2点半这个是下午最没有人的时间，会休息的时候。对对，但是呢，这一间他不怕2点半，你看看，你看，为什么2点半？就是2点半，臭豆腐哎。其实它是一间老店，但是因为它这一两年呢是比较红，因为开始有些部落格或 IG 的，啊，网络爆红，在地人也爆红，被外地人看到。哎呦，它比较特别呢，它是有搭配鸭肉。为什么是搭配鸭肉更特别好吃吗？因为呢，老板就自己喜欢，想跟大家分享，他就自己做，他爱吃鸭肉羹。好吃的感觉，搭配很特别，而且它有几种方式，它有切一个半根，一切，然后还有椒盐口味。老板吗？你好，老板。他正在炸那个锅，我没看过这么大的锅哎，好香啊！两个锅子在炸，发现他们的豆腐不像圆圆的，蓬蓬的，蓬蓬的，比较小颗一点点的那种的，对。那你通常都做到几点？6点半，6点半，4个小时哎。这种东西是属于那种下午点心的，所以很少会拿去做正餐。可能台南人就这样。对啊，好拽哦，台南人好羡慕哦。哎呦，谢谢这里。其实以一般这个臭豆腐来说呢，比较少以这样的方式呈现，它的炸的手法也不太一样。对啊，它形状也不太一样。对，那我们就从主角先来喽。好，经典的，经典的，好吧。不切，那一样就是把泡菜塞进去吃了吧。那泡菜给超多。这个是我喜欢吃臭豆腐的形式，感觉很 juicy 耶，来来给吗？汁是先吃到它的那个泡菜，泡菜超级香，它就是那种带有一点甜味，然后一点酸味，可是你会觉得它去带到那个豆腐里面那个豆味，它豆味是完全这样冲出来。它表皮炸的是有一点，它很酥，可是它有一种空气感，所以它跟它里面软嫩的豆腐合在一起的时候，会觉得有一点点弹性，很特别的口感，也不是我们之前吃那种完全像酥饼那种，不同感觉，对，很酷。有，有，真的要吃的时候，边吸汤边吃，不然会吃。
分出来，前面的泡菜有那个很经典的那种泰式泡菜，然后酸味比较多一点，里面的豆腐很好吃哎，除了豆香之外，它的口感真的是不是走给你，它真的有一个弹性在，好好吃哦。那换我出招，好，酥的，酥的，你要加一点辣酱吗？好，可干，加一点辣酱。哦，它是这么水的酱汁哦。好 ，OK， 好，会不会太辣？哪有人讨厌我？过其他美食会讨厌。对啊，没事，好不好？好辣哦！它有辣的进去的时候，它是有一点点类似像泰式，它不是用炒的，它是用新鲜的辣椒去剁的，因为它的那个酥的感觉更强烈。你咬到中间后面的时候，你还是可以吃到它那个嫩的那个香味，所以它的口感会更强烈一点，而且适口性我觉得相对来说更好。接下来。没有加酱油，也没有加泡菜，就纯粹椒盐。这个跟这个其实长得很像，这个跟这个其实长得很像，只是它是没有那个酱，很酥的感觉，不一样。哦，它很多，可能它没有传到那个酱汁的关系，酥脆感更强烈。然后那个胡椒香很香，只撒一点这个胡椒，就味道是已经够了，反而更体验到它的那个豆香。讲实话，看起来很干，但里面的水分是还是在的。哦，它本身就有水分。我好像最喜欢那个哎，是哦，嗯，好吃，很好吃哦，嗯，表面真的很像那种鸡皮炸过之后有起小的泡泡，然后它那个椒盐的香味被放到超大，它中间给你水分又给你超爆浓豆香，这个很像那种吃素的人的咸酥鸡，嗯，那个会一口接着一口，嗯，接下来再搭配鸭肉羹，鸭肉羹，老板的爱，它鸭肉羹的颜色很清哎，嗯。哇哦，它的味道非常非常棒，而且它的那个鸭肉给你那个肉感，哦，它那个肉其实不大块，对，因为你可以吃到那个鸭肉的甜，最重要的是它的笋丝在里面发挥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个工作，嗯，让它的清甜比较明显。哇，好难难哦，它的甜很像是那种腌过的笋干甜，然后加一点洋葱，就比较偏蔬菜的甜，可也有点像类似柴鱼高汤那种日式甜，但这个就真的是你来台南喝到的那种羹汤或者是面线都会有这种甜味，所以我觉得真的就是可以加一点醋来吃，其实完全可以理解为什么要排队，它的人潮好像没有断过哈，两点半开始到现在都不用上班吗？难怪他们做四个小时就 OK 了，不然因为他四个小时手都没有放下来，那我们要回车上，好，看一下看你愿意等几分钟了，没错。哎，好，臭豆腐，大家愿意排多久呢？啊，一、二、三，等等。十、二十、三十，哎，不一样。你愿意等很久哎？因为臭豆腐不是什么都特别的东西，这是算是大家平民的一个美食，然后它的。味道是真的很好吃，因为我觉得十分钟其实在臭豆腐界算久。我原本想写十，因为其实差不多，因为它炸的速度很快。嗯，然后就想说，哦，好像其实差不多，可是等到二十分钟就代表愿意为了它的美味再多比一般平均臭豆腐再多的那些时间。暧昧是酸甜，每一个像素的你都牵动着我微微颤抖。这女生是谁？为什么她勾着你 ？WL 咖啡四种风味一次满足，表姐，你的咖啡好香哦，我也想喝，可以吗 ？WL 咖啡陪你品尝爱情滋味，限量贩售中。